我爱你没有保留，生命尽头反正一场空，只要你记得 Robbie 跟 Iron Man 的。Hello, this is Arlene, superstar in Asia, you know. 对，虽然我的 English is not good enough, 所以我找了 Robbie 帮我上英文课，然后就这个机会能够在这边，然后祝福你们很开心，然后也在这边祝你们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，恭喜你们咯。